大家好，我是盼盼。买回家的香蕉放上2天就变黑，水果店老板娘教你一招，这样放上10天、半个月，甚至是1个月都不会坏，不会变黑哟。香蕉是生活中特别常见的一种水果，吃起来香甜软糯，很多人都爱吃。像我一般情况下，我每天都要吃2-3根的。常吃香蕉对身体好处也非常的多，但是我们发现香蕉好吃却又不好保存。一般放上1-2天的时间，就开始慢慢的变黑、发软，甚至会起一些小黑点的情况。像我这个香蕉是前2天家里面来客人买过来给我们的，在桌上放了2天，明显有个别开裂的迹象，但是一些好的还能保存一下，因为买来的香蕉比较多，一时半会儿又吃不完。如果此时再不把它保存起来的话，那么香蕉可能明天或后天就不能吃了，烂掉的话就太可惜了。我还专门请教了水果店老板娘保存香蕉的方法，她告诉我保存香蕉其实非常的简单，按照她今天给我的这个方法，轻轻松松就可以保存10天半个月了。将完好无损的香蕉放进盆子里，香蕉从采摘到出现我们的面前，至少还有一段运输的距离。如果是成熟的香蕉，在运输的过程中容易导致挤压、破皮的情况，这样一来，香蕉就很容易腐烂。所以果农为了防止此情况发生，都会在香蕉没有完全成熟之前将它采摘下来。因此，内行人都知道，香蕉在售卖之前，都会先在它的表面涂上一层催熟剂，用来加快香蕉的成熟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买回家的香蕉不能直接存放的原因了。如果直接存放在家里面的话，香蕉表皮上面的成熟剂就会发挥作用，让香蕉快速成熟。所以说，如果香蕉一次性买多了，或者是亲朋好友买来的香蕉一时半会儿吃不完，我们一定要先用盐水洗一洗，将表面的催熟剂洗干净，这样才可以让香蕉保存得更长时间。洗干净后的香蕉控水捞出来，用干净的纸巾将表面的水分擦干。如果不把表面的水分擦干的话，香蕉是没有办法被保存的，因为不管是保存哪种水果，有水分都保存不了多长的时间，而且还会加速食物的变质。所以洗过的香蕉一定要用干燥的纸巾将水分完全吸收干，让每一根香蕉都保持干燥的状态。水分全部擦干净后，现在我们需要将香蕉底部发黑的地方削掉。发黑的地方全部削掉后，接下来取出家里面的锡纸，用锡纸将削掉的根部包裹起来。香蕉的根部会散发出一种催熟的物质，如果让它持续散发出来的话，香蕉就会很快被催熟。因此，我们一定要用保鲜膜将这个地方完全包裹起来，这样可以让香蕉保存更长时间哦。第二个方法，我们找一根这种粗一点的绳子，将它从根部穿过去，打上一个结，然后再将它挂在墙面上，把它悬挂在家里面比较阴凉通风的地方。这个保存方法我们平时在超市里面也经常看到。香蕉这样挂起来之后，可以减少受力面积，这样一来就可以让香蕉保存更长的时间了。这个方法看似简单，但非常有效果。不信的话，你也可以在家里面试一试。对于香蕉，除了悬挂保存法之外，还有我们在放的时候也要注意。很多朋友家里面没有绳子，也不知道将香蕉挂在哪里合适，那么也可以将香蕉摆放在水果盘里面。但是放的时候，咱们的方法一定要用对，把香蕉弯曲的地方向下，供起来的部分向上，这样也可以大大缩小香蕉的受力面积，让香蕉保存更长的时间。好了，今天主要给大家分享了香蕉保存的方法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一下子香蕉买多了吃不完，一定要试一试这几个保存香蕉的小方法哦。也希望今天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。当然，如果你有其他更好的方法的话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